很多人煮的丝瓜蛋汤都是乌漆麻黑，下次记得多做这一步试试，翠绿不发黑。丝瓜我们改刀成大一点的滚刀块，丝瓜泡入水中，加一点盐，给它浸泡5分钟，这样丝瓜就不容易发黑了。油热，4个母鸡蛋下锅，煎至两面金黄，然后倒出来改刀成小方块，重新起锅，丝瓜下锅给它翻炒，再放入蒜片、煎好的鸡蛋，加入适量的清水煮个2分钟，调味放一点盐和胡椒粉，撒上葱花和枸杞就可以出锅了。你看这样做出来的丝瓜蛋汤一点儿也不发黑吧？